大家好，今天我们来接着拆。上次我们拆到了这些，都没有拆到蜡笔小新和小葵。我们今天就来拆这两个，看看先拆到小葵还是先拆到蜡笔小新吧。先来这个，希望是小葵。蜡笔小新，怎么不想先拆到蜡笔小新，他就先来呢？还有一只超大的兔子，拿起来吧。一个拿走。好了，叠好了。你们看，蜡笔小新。你们看，他和他的玩具超人的动作是一样的哦。看来他很喜欢他是超人呢。放好。还有一个底座呢。正在这上面，下一个，一只小兔子，你们看，这个是不是它的小抹布呢？好可爱哟，它洗脸的毛巾，好萌啊！还有一只小熊。这是什么？石头吗？这是一个魔法棒。还有一个，也不知道这是什么哎。这盒肯定就是小葵了。哇，我就知道，好可爱哟，小葵。先从这儿开始。小葵拿出来，好可爱哟，它的发型，它的嘴能不能吃奶瓶呀？进不去。接着下一个，这是它的游泳圈，套在脖子上的，哼，戴在头上的。一个洗澡用的，还有一个纸尿裤，是一个超人的。你们看，这个游泳圈上也有一个超人。好，我们今天就拆到这些啦。我真的很喜欢他们两个哦。我们下次再见，拜拜喽。